虽然人生当中有难测的定苦与不定苦，但究其苦因，皆由只知未生命活，为欲望茫茫，加上历世积习秉性不净而来。如果能效法历代圣佛，以修道为本，以济世救人为天职，相信必可离苦，而且能够安贫乐道，富而好礼，贵而爱民，过着平安快乐的日子。五祖弘忍一日向所有门徒开示曰：世人生死事大，你们整天只知追求福田，不知悟道出离生死苦海。自信若迷，再多福田又如何救得了你自己呢？你们各自看看自己的智慧，取自本心般若之性，作一手记来给我看。若悟大义，道体本性，即将依法传给你，成为第六代祖师。五祖明白告诉我们，在生死无常迅速之大事中，以明心见性为第一要事。在生死苦海之中，人以明心见性为解脱自救之道。在《大学经》一章中，至圣先师孔子也明白告诉我们，人生大事，自天子以至于庶民，一是皆以修身为本。所谓修身，乃修除身中恶习恶行，修除心中贪嗔痴三毒，修明主宰身心的天命本性的意思。在孔子以前朝代，有商汤在玉盘写下座右铭言，即日新，日日新，又日新。不但要洗身净身，更要洗心净心，恢复本来常心的明德自信。在孔子之后，有学生岑子自勉道：吾日三省吾身，为人谋而不忠乎？与朋友交而不信乎？传不习乎？时时不忘检讨自己的身心行为，是否守住忠信，是否熟悉老师所传的道，所受的圣业及解惑之道。四，明心见性是出离生死苦海之道。既然说明心见性是出离生死苦海之道，也是自天子以至庶民百姓第一要事。如何证明呢？在《六祖坛经》中明白记载，六祖慧能大彻大悟之见性真言，何其自性本自清净，悟的清净体，一切罪业变成空。何其自性本无生灭，自性者必得永生。何其自性本自具足，自性具足万德，当知足之。何其自性本无动摇，觉者安住于自性中，不能不动摇。何其自性能生万法，无中生妙有，万法尽由性中出。何其是祖师惊奇之语，有没有想到，不可思议，自性竟然有这么多的性能功用之意。如果我们能够认识真正的自信，很多人生问题，如外在的名利财色之诱惑，内在情识欲望之妄动，加上天灾的变人祸之威胁迫害等问题，必可在自信中得到平静的理性的解决，而不至于苟且偷生，贪生怕死，临危败节。如诸葛亮忠心辅主，鞠躬尽瘁，岳飞尽忠报国，颜回忆丹时，一瓢饮
居陋巷。人不堪其忧，悔也不改其乐。乐在道中，安于自信中，闻天祥的浩然正气客，福地劳邪气，苏武忠贞不二的爱国情操。五结论：虽然人生问题是一个错综复杂、前因后果非常奇妙，而且不易讲明，但是若能了解人本身谈起，进而认识人生，认识人生的原理，认识人生苦乐之因果，认识人生无常，认识人生的意义，认清人生是无价的。佛曰：六道四生，为人最贵，为人最灵。佛从人中修成，业从人中造就。人能修福觉升天上，人能造恶必堕地狱。人道不修，于道不及，一失人生，万劫不复。故有智慧的人必珍惜很难得的人生，开创永恒的生命光辉。因果所命，求道救了命。杨明华，十月八日下午一点多，逢点传师后学曾领任素林小姐接到本单位人才张淑珍小姐从台中来电下办求道事宜。据她电告，曾领任有两位母女由她引导前来求道，是徐太太和她女儿徐 XX。据张小姐告知，徐女因肚子绞痛，进出多家医院住院，以各种仪器检查结果，并无任何疾病，皆以止痛针止痛了事，但这次止痛针无效。恰遇徐太太来台中看她女儿，遇到此事求救于张小姐，但也仅见过两次面。张小姐告诉徐太太，既然医药无效，你带她到台南佛堂请示神明。因徐女痛不欲生，并且告诉她母亲有一男一女向她索命，之后看到释迦牟尼佛曾向她求救，可是佛陀显著苦脸，无可奈何之状。因徐女的冤牵索命已进昏迷状态，智慧危急，徐太太又不敢做主，只好便告徐父做主。徐先生是无神论者，可是情势危急，为了急时就爱女一口答应了。此外，张小姐又找一位别祖县的通灵到青州小姐，并告诉她徐XX 之事，请他和徐父一道来义和圣堂帮忙处理。周小姐在电话中请徐 XX 接电话，但徐女仅为一声就无法再讲话。由此周小姐就得知有冤牵在索命，是尽速道佛堂求道，在途中沿路叫醒他，绝对不能让他昏睡，否则一睡不起就完了。于是叫了救护车，火速送来义和圣堂，当然依照周小姐吩咐去做。可是到义和圣堂，徐女无法走路，由司机抱进佛堂，利用轮椅推进一楼佛堂求道。请谈后仍然不省人事，奄奄一息，由徐太太带跪拜，经典到后就哭出声，但仍然不能说话。点传师看情况有意，立即斥参与人和徐母等拜慈悲头之后才醒过来。从澎湖与他祖先的周小姐赶来的徐父目睹此状况，亦跟着求了道。
之后许 X X 小姐逐渐好起来如正常，但此时仅求道救了她一命，她与冤签的因果尚不能算解决了事，由周小姐带往台南市她祖先之佛堂商谈解决之道。徐 XX 父母等他可正常去上课，在中部念大学，后于十月卅日在本圣堂开仁，才在教育班时前来见证徐 XX 求道经过及处理经过。编者按因篇幅关系不做详细报道，由他父母著书感谢皇恩，并做功德回向冤亲。